大家好，我是吴征，我来给大家讲讲不遵守飞行手册规则的重要性的这个反面例子。我是一个比大家早飞了15年的这样一个机长，你们都从航校毕业，应该知道学习开飞机是一个枯燥又很有挑战性的工作。我就不给大家讲这个条条框框了，给大家讲一个小故事、小例子。在好些年前吧，我大概比你们大一点点吧，也是刚飞没几年，在天上我们正进入巡航高度，现在就是比较安静的时间，旅客也都休息了。这时候乘务组的3号呢，就到机舱呢，驾驶舱给我送咖啡。当时也没什么事，我就留这个3号在驾驶舱里边聊了聊天儿。这很重要，这个就是说机组之间要搞好关系，这是对大家气氛融洽呀，这是很重要的一课。你们之后你慢慢能体会的。然后我就跟他讲什么来着，我也忘了，我就特别兴奋，讲着讲着我一拍大腿，我说哎呀这个什么什么的啊，我再一看我这手吧就拍错了，我就拍这3号大腿上了，就拍3号大腿上，3号也看着我，我也看着3号，然后3号就一抬眼就看着我，款款的就说：“吴机长，咱们那飞行手册上第4页第24条说的是什么呢？”我看他眼神不对。我说我是不是犯错误了？说什么来着？我就先把他请入，我说后面可能乘客要你提供服务了。等他一走，关上门，我赶紧打开飞行手册，我就看。我看第4页第24条是这么讲的，说这个乘务组的这些成员啊，一定要无条件的遵照机长的这个指示，明白吧？无条件的服从机长的处置跟判断。我这个就后悔，我说我怎么不早看呢？原来3号是他话里有话呀，明白吗？我这是拿一个小笑话套这个啊，大家别当真。我就讲到这儿，然后下面咱们有请郑队长给大家讲一些正能量的东西。哎，老板，请你签的。什么呀是？这是上次的这个物品。啊，对。老板，这是后续的费用，在这里面签字。多少？啊，写着呢哈。来，石老板看这个啊。哟，怎么着？今天愚人节啊？今天是世界扶贫日，我也没想到自己能山穷水尽跟你借钱，这能使不这个？吃不死你！不是你这什么风啊？一个大机长从我借钱，遭什么难了这是？我们家前段时间不是淹了吗？连维修带赔偿，一共2万多块钱，银行卡里总共才1万多。肖寒那小子把他那宝贝狗卖了，才凑了1万多，还不够。我早就跟你说，当机长青春饭，按小时拿钱，你一点积蓄都没有。不是那个文艺那房子是你买的吧？你自己儿子不养活，房子隔那么远，你真大方你。有没有钱？你先给我。拿手机。转过去了啊！刚挣的演出费都没屋热乎呢。跟你说，你别看不起演出，等你将来白头发了，是吧？你回来跟我们干，我们还不要。烫啊！那肖寒怎么样？回来了。那鉴定结果不对。我就说嘛，肖寒怎么可能不是你亲生的？那鉴定结果啊，跟你小子有关系。你记不记得那会儿肖寒刚回来的时候，你去看我，在我面前抽烟，我还说呢，我刚戒烟别抽，但那烟头留下来了。范文丽傻了吧唧就拿你的烟头，还有肖寒的牙刷拿去鉴定了，这哪儿跟哪儿啊？整个一大乌龙啊！这是。这怎么了？怎么穿上破鞋呢？肖寒的狗咬的，真没想到这孩子为了把账怼上，真把狗卖了。
怕你穷啊，你说？要不我借你点儿？还不给你那机会。那公司怎么样啊？什么时候恢复运行啊？这2天的事儿，明天开始，天天得去队里报道去。咱先给人好态度是吧？要我说呀，你别在一棵树上吊死，不都说吗？人能活，树能死吗？你另攀高枝吧。你不有一个那师哥叫什么东吗？你去他那儿看看吗？我才不当那破鞋呢，我这叫蛰伏期，过2天就开始展翅翱翔，很快。还过2天呢，再晒就成老萝卜了。你说啊，兄弟打毕业的时候，就在这家公司干，都飞了10多年了，原来琢磨着可能干一辈子，嗨，谁想到现在是这么个结果？我跟你说这干嘛？就是你跟我说这干嘛呀？走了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肖小涵他们学校什么位置啊？干嘛？哎，我说钱真够了，你别打肖安主意啊，想把钱给他，要想是加钱啊，打我主意。我打他老师主意行吗？哪老师？去你们家那老师。那女的啊，那女的特丧，我跟你说，而且我告诉你了，那女的已经有一个特不着调男朋友了。他再丧，他也得给我修车费啊。网上地址你自己查去。不是你这是对债主的态度吗？哎，借条说好了啊，你要弄丢了的话，可别挂哥们不认账。回家我就裱上，我裱上，我挂客厅里边。叶律师，这能到了。嗯，好，我马上过去。您发来的资料我看过了，您的主要诉求是什么呢？我不要求利益的重新分配，只要能让我拿回公司的经营管理权就行了。丁芳如啊，她确实没有能力管理公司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我自己一手创立的基业，成为一段失败婚姻的牺牲品呢。您当初和他签订离婚协议里，虽然承诺转让一部分公司股份，但是并没有另行签订股权转让协议，也一直没有办理转让手续，所以公司的法定代表人还是您，这对我们很有利，我们可以向法院申请重审。行，怎么做呢？您决定。不过呢，我只有一个小小的要求，尽量不要伤害到他们母子的利益，只要拿回经营管理权就行了。公司的盈利收入呢，我希望还是能够给他母子提供优越的生活条件就行，好吧？那我建议您还是再和丁芳如友好的商量一下，出钱回购一些公司股份，两人再就财产问题达成一份新的补充协议。公司赢了利才能一荣俱荣嘛。您把这点和他说清楚，他应该是明事理的。友好的协商，他要是真的明事理，我也不至于跟他走到今天这一步了。岳律师啊，您是不知道，他这个人有多不可理喻。不可理喻？那您能举个例子吗？几年前，他就开始对我疑神疑鬼，整天的捕风捉影，老觉得我跟身边的每一位异性都有染。说来不怕您笑话，公司的秘书、同事和合作伙伴，只要是跟我打交道的女人，他都会想方设法的送对方一瓶哭泣香水。这样一来，只要我跟谁接触，晚上一回家，他就能闻得出来。
搞到后来公司的女员工都不敢跟我说话了，更别说跟我一块儿工作了。现在整个公司上下都知道我有一位善嫉妒的老婆，合作伙伴更拿这事儿来开我的玩笑。你说我一个堂堂的企业领导，竟然成了业内的笑柄，这是多可笑的一件事情。他这么偏执又多疑，应该是有心理疾病，你应该去带他看心理医生。起初啊，我只是觉得他可能太在意我们这段婚姻了，所以在语言上有一些偏激的地方，我觉得这也能够理解，毕竟是夫妻嘛。但是后来我才发现，根本就不是那么回事。他变得越来越歇斯底里的，毫无理由、毫无根据的对我各种的猜忌，他都快把我给逼疯了。我后来实在是没有办法，我只有躲到外头去。10天半个月不回一次家，这样时间久了，夫妻感情自然也就淡了，最后才不得不走到离婚这一步。但是他有这么严重的心理问题，您当初离婚时为什么不告诉我呢？刚开始你争夺儿子的抚养权，我以为您只是为了钱，看来我误会您了。没事，毕竟夫妻那么多年，我对于这段失败的婚姻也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况且他以后还要生活，儿子还跟着他，才能得到更多的照顾。但是，这个公司现在呀，的确被他搞得乌烟瘴气的，这已经不是简单经营权的问题了，这关乎到公司上下几百号员工饭碗的问题。我也是迫不得已才这么做。您说的这些我都明白，我是您的委托律师，所以我希望以后有什么事情你都要对我坦诚，这样我才能理性的分析一切。但是你放心，这次我一定会努力帮你得到你应得的权益。谢谢。忙啥呢？哟，这是要跳槽啊？不是说挺享受这3个月假期的吗？天天在天上飞，这耳压都不舒服。怕你这耳压舒服了，又该闹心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新到的豆子手感不太好，总得给你磨一遍，你尝尝啊。哎，放我来。有几题粗心了，好好看一下。Come on，考得不错。挺好的。周周考试的时候走神啦，啊？怎么回事？玉达考得也不错，再加油啊！没事，说，那行啊，数你了。来，看你自己错在哪里。喂，哎，师哥，小铮铮啊，你什么情况啊？给你这邮件你收到没有啊？连个回信都没有。我跟你讲，这次我们招聘机长，这个不是人人都知道的。我是偷偷的把这消息透露给你的，你是第一个知道的，这外头还没发布呢。我看了，你们澳达航空这职位出来，肯定门槛都被踏破了。你知道那就好，我告诉你啊，肥水不流外人田，你赶紧给我过来，你让我蹂躏你。我知道，但师哥，我在这儿工作挺好的，暂时还没打算换工作。你好什么好啊？啊？你以前你拒绝我，我可以理解，是吧？你是天机的香饽饽，你技术过硬，前途无量。但是现在呢，都不让你飞了。哎，一个飞行员他不让你飞了，你还有什么人生价值啊？你听我的话，你赶紧过来，我们这边无论从薪资条件还是前途发展，一定比你们天机要强。你相信我没错的。喂，说话呀，哑巴啦？我怎么觉得我皇帝不急急太监啊？
小铮铮，我是你师哥，不是你爸，我干嘛为你那么操心啊？啊？行，我现在呢，我逼你，你再好好想想。但是我提醒你啊，那么好的机会，不是人人都有的，你一定要把握住，听见没？我知道，谢谢师哥。黑夜在笼罩无人的路，跳动的脚步依然孤独。当风吹动着，带走每一个过客，瞬间消失在夜色。我会向前跑，朝着光的方向跑，抛开所有的喧嚣。我会向前跑，越过流言和嘲笑。谢谢。是不是又想你那成绩的事儿了？其实你挺在意的吧？没有，刚才我就是有点走神。走进去吧，练。练啥呀？以后哥们儿常住学校，想练随时能练。但是你这成绩，你先得想好怎么过你妈那关。我跟你说，就你这分儿，在我这儿都过不了关。我都不怕，你怕啥呀？哎，他要敢说我，立马离家出走。你别跟我学，你忍受得了地下通道的冷吗？啊！我跟你说，你没了你妈断了经济来源，你别说星级酒店了，你连快捷酒店都住不上。那我找我爸去呗。这招特别好用，他敢弄我，我直接跟我妈说：“妈，我找我爸去。”他顶多就盯着我去哪儿，啥也不管。还有这种操作？哎，对，那个，人家啊，给我写情书了。自作多情。你给我钱干嘛？你哪来那么多钱？哎，这是哥们儿私房钱。那个，你下次再离家出走，有的用啊。你大叔，我不离家出走了，而且什么私房钱不都是你妈给你的吗？还私房钱？哎，你看那上次我也没帮你什么忙，是吧？什么地下通道、小旅馆都让你收了，还把奥斯卡给卖了，多不好意思，是吧？哎，拿着。行了，哥们儿，有你这话，我就很心满意足了。那钱你收着吧，我不用，真的。哎，这样，这个钱呢放我这不太安全，被我妈发现不好，我放你这保管着，咱俩什么时候用什么时候拿啊，秘密基金。现在小吴老师有请。哎，找你呢，赶紧去。找不中呢。谁？不知道。我。说说吧，怎么回事？你发挥再失常，也不该是这个分数。老师，我就是一时糊涂，把听力都写串行了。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不是故意的。哎，真的，您教我那些我都会了。你是为了叛逆，还是想反对你父母离婚的事情？什么都不会，就是考试有点累了。快，周周妈妈登记一下。好，我登记一下，拿好。啊，谢谢。我希望我教给你的知识，你能以最合理的状态呈现给我，可以吗？好，我知道了。回去吧。再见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
东东啊，你去车里等我啊，先去车里，我跟林老师有几句话要说。啊，去啊。哦，去吧。林老师，周周这次的英语成绩只考了98分，非常不理想。我对他的期望是很高的，特别是英语。他要是英语不好，他出国留学就是个问题啊。一次成绩真的不能代表什么的，我很清楚他的真实英语水平。这次就是有点没发挥好，不过口语能力还是提高不少的。哦，他上一次考得不好嘛，你跟我说他没有发挥好，这一次你告诉我他提高了，我怎么看他是退步了呢？我看就是这个画像上的人影响了他。这画像画的是谁，我还真不清楚。不过早恋这个话题比较敏感，又涉及孩子的隐私，您还是以保护为主吧。小孩子在妈妈面前说什么隐私啦？我看就是这个画像上的人影响了周周的学习。那个李小老师在这儿吗？哎，在。哎，你来啦！你知道我就来。对，周周妈，我可能有点事需要处理一下，要不我们改天再谈吧。什么情况啊？你刚才那眼神我可没接住啊。没关系，重点是你救了我一命。哎，你来学校干嘛？找萧寒？找什么萧寒呢？找你。找我？我跟你又不熟，你找我干嘛？这多长时间了，怎么不联系我呢？我联系你啊！对不起，哦，我最近真的太忙了，我马上联系保险公司啊。不是那个，我已经去4S店估过价了啊。看在，哎，老师你好，看在咱俩已经比较熟的份上呢，我给你打个友情价，你请我吃10顿饭就行。你们追女孩子的方式都这么老土吗？你别过河拆桥啊！刚才那个债主刚走啊，要把他叫回来一会儿。我有男朋友了，很快的我就要出国找他了。请客吃饭这类的事情就算了吧，你又找上回那种小菜馆，得请几回啊？总之呢，修车我有保险，咱们实报实销，好吗？不还没出国呢吗？谁知道发生什么事儿啊？报告。哎，小韩，哎，史叔叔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来了？不是送作业吗？我这儿也正事儿。哦，你们俩挺熟的啊？你跟他比较熟，你们史飞叔叔还来接你放学呢。哎，我家里还有点事，就先走了。那修车的事咱们电话里联系。哦。把人车撞烂了吧？嗯，撞什么车？不是找你修车吗？行，你怎么了？表现好不好？还行，先走吧。哎，行啊，师叔，现在是不是对我们小老师有点意思？你行啊，眼力不错呀，成熟了。不过我听说她有男朋友，好在远水解不了近渴，我还有机会。你努力吧，反正这个学期过了之后，我们小老师就要去澳洲了。还有1个多月呢嘛，哼，鹿死谁手还不一定。不过我觉得他跟你不合适。什么意思啊？真的，你看啊，他现在看着温柔、善良、可爱、动人、天真无邪，但你不能被他的外表所欺骗了。这个人心里十分的凝固，十分的拧，知道吗？现在只有一个人能制住他。这个人非常的无理搅3分，就是老吴。不是，说我呢，扯你爸干什么呀？你不知道我没看我那暴脾气，我这无理搅8分我。哎，你最近怎么样呢？不错，最近状态很好啊。英语期中考试的时候重回第1。那咱得庆祝一下啊！
赶你庆祝，那就给你煮碗方便面呗。反正家里最近财务是有点紧。财务紧也不能苦孩子啊，回头我得跟老吴说一说。真的，以后你呀走投无路，你别回家，不行你就来找我。要不这样，干脆我收你当干儿子吧。嘿，不好，那老吴能同意吗？老吴跟我谁跟谁啊？就这么定了。那咱择日不如撞日，今儿个咱爷仨好好庆祝一下，走吧，儿子。行。哎，老大，你来了！对呀，想死我了。少贫，要飞了是吧？飞就飞，说出来，我没那么脆弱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不在这段时间，不许偷懒不上进啊！我怎么敢呢？比你在的时候啊，这学习劲头还要足呢。那也行，好好准备。我过去了啊。好。你们机长可真可怜啊！看来他还不知道他的航班线都被朱机长抢走了吧？现在看来只能听临时调度了吧？要不是我们老大停飞，他哪有资格？你跟你们老大那么熟，这么大事你没跟他说呀？我哪敢告诉他？以我们老大的脾气，要是知道自己的航班线被别人无缘无故抢走了，那得多难受啊！我可不想用我的嘴告诉他，看他难受，还得装坚强。得了，还是担心你自己吧。听说这个朱机长可不好对付，原来当副机长的时候就对手下要求特别严格，现在升了正机长，指不定做成什么样呢。对呀，那现在怎么办啊？哎，我特别怀念跟我们老大在一起的时候，虽然他脾气直了点吧，可那是真性情，那技术又好，对我们呀就像亲兄弟一样。实在不行你就请调呗，无非就是不稳定点，累点，钱少点嘛。那你调一个试试。总之，如果跟这个朱机长打呀，一定要打起12分的小心。来，给。所以，飞行安全、运输安全真情服务，这是我们在新形势下应对竞争的3个底线要求，也是我们天机所有员工必须坚持的职业底线要求。好，下面我来宣布公司重要督飞航线机长的任命安排。吴征同志在以往的飞行过程当中呢，有过违反公司飞行纪律的行径，经集团公司领导集体研究决定，认为目前情况下，吴征同志已经不适合再继续担任机长职务，任命朱机长接替吴征同志以往的飞行航线。希望朱机长上任以后，能够起到一个模范带头作用啊！今天的会就到这儿，看在座的还有什么其他事儿没有？知道我有个异议。有什么事你说，大家一起来研究嘛。咱们公司今年年底呢，复飞上海到阿姆斯特丹的海外航线是件大事儿，但这条航线的飞行环境比较复杂，气候状况多变。我觉得是不是应该让吴征机长来飞？毕竟3年前这条航线的首航是吴机长飞的，很成功。吴征同志以往的工作呢，我是了解的，飞行技术事故几乎为零。他所带领的团队对他的领导能力呢，也是有高度的评价。停飞这段时间的表现呢，我也是看在眼里。听说还帮你做了很多培训新机长啊、编写教材等工作。对。好，但是我们公司不能靠一个人撑着，我们要尽快发展，要培养更多的新的有担当的机长，这点是我们今后工作的重中之重。知道您说的完全正确，我特别同意。但是首航的责任重大，吴征飞过，我就是觉得他是最合适的人选。我们国家航空事业这几年的迅猛发展，我们公司的业务呢也是直线上升。未来呢，我们会开发出更多的航线、更多的班次，但是我们针对未来机遇，对新机长的储备是远远不够的。所以，这次海外航线的飞行任务还是交给朱机长吧。我相信他一定能完成任务。况且，我认为既要培养新人，就要给他们更多的机会嘛。感谢
领导对我的信任，我一定会圆满地完成这次飞行任务。那知道，吴征最近一直在认真地做工作检讨，而你也说了，他的酒火表现大家都有目共睹。他一早呢也跟我提出了付费申请。您看，现在公司飞行任务这么重，让这么一个有经验的、正值壮年的老飞赋闲，是不是有点浪费资源？老飞更应该给新同志起到一个模范带头作用。吴征同志的飞行经验、领导才能，这是有目共睹，无可厚非。但是在遵守纪律上面还有待加强，因为统一的飞行纪律、飞行信仰是塑造公司形象的重要条件。这一点，任何时候提都不为过。好了，我看今天这事儿就这么定吧。真的让你说呢？不，迟总，那行了，没什么事儿，那就散会吧。哎，委员，资料我看到了，那个王珊这资料你搞错没有啊？能找到的资料信息我全都发给你了，资料绝对可靠。不是，那她就是个乖乖女，没有黑历史，没有什么缺点。她就是个典型的模范生乖乖女。不过她好像没有谈过恋爱，这种算缺点吗？哎，我说你到底想查什么呀？她刚去澳洲，先是和你哥同住，后来搬走没几天又搬回来和你哥同居。可是我记得你哥在国内好像有女朋友啊。哎，行，那个先这样啊，信号不太好，那个改天请你吃饭，拜拜。不知道你一直还替我扛着这么大一雷呢，你说都快炸着自个儿了，你还不扔下来？我只是快炸着了，已经被炸着了。你这份情我记着，但是别扛着，咱俩情况不一样，我不想连累你。怎么的？听你的意思，要准备跑啊？怎么会呢？只要飞机上有乘客，对我来说都是一样的，我都会打起12万分的精神去对待。这个对，要的就是这股劲儿。明天接着来队里报道，你的事儿，我还是要帮你争取。干嘛那么崇拜的眼光看着我？以前没看过别人包饺子？从来没有。你妈不包饺子的吗？啊，我妈是个老师，她眼里只有她的学生，哪有时间管我？所以在家都吃速冻饺子。喂，你好。喂，我是叶欣的妹妹。你是叶子吧？我听你哥哥说起过你。既然听说过我，那你肯定知道我的脾气吧？林小欧好心帮你，你为什么恩将仇报抢她男朋友？你这么不知廉耻，你妈知道吗？不好意思，我希望你有事说事儿，不要把家长牵扯进来。哟，你还知道你有家长呢？你妈和小欧是同事吧？你以后怎么面对你妈？是我对不起小欧姐，可这好像不关我妈的事儿吧？你对不起所有人，就是舍不得对不起你自己。叶子，我不奢求你支持我，但我希望你理解，我是真的很喜欢你哥。喜欢就可以在一起吗？你喜欢钱，你怎么不去抢银行呢？我知道你是律师，我说不过你，可是你哥和林小欧也没有结婚，更何况他们都没有感情了，为什么我们就不能在一起呢？你这叫什么？你这叫苟且！哎，我看你这个学习成绩挺优秀的，这长得也挺好看的，没想到你在做人这一科啊，根本不及格。不好意思，
我最后一次的告诉你，我希望你注意你自己的措辞。现在已经不是父母包办婚姻的时代了，更何况你应该尊重你哥的选择。至于小薇姐那边，我自己会跟她解释。我呸！我就没看过你这么不要脸，还这么理直气壮的人。打电话给我哥。你哥正在给我包饺子，他很忙的，没有空。如果你有什么事儿，你晚点给他打电话，好吗？哎，喂！气死我！谁呀？没事吧？没事儿，一个同学。前2天管我借书，然后说书弄丢了。哎，小丽。合同出了点问题，您赶快过来看一下吧。啊，那行，那个我半个小时以后回去。好嘞，啊。晚，那个我这公司出点问题，我得回去处理一下。那个牛排改天吃呗。行呗，你工作重要。嗯，一路上慢点啊。啊，谢谢叔。谢什么谢呀？叫什么？干爹。啊。拜拜。拜拜。这是我给你买的 ME-087飞行模型，1:200比例，全金属机身，限量版的。机身全长呢是28厘米，机翼展开是30厘米。注册编号是 B-2788，你回来可以去官网上查询一下。所有的机上可活动部分都能活动，什么机轮啊、机窗啊、机门啊都行。你自己回去在被窝里慢慢玩吧。说的好像你比我还懂飞机似的。其实也没必要买新的，我那粘吧也还能继续摆着。哎，你买这个没让人蒙了吧？没有，你放心，我托别人在官网上买的。哎呀，真不该花这冤枉钱。我这人恋旧，什么东西看久了才会有感情。行了，您这么大岁数了，还得便宜卖乖呢，矫有轻轻的，喜欢就是喜欢，不喜欢就不喜欢。而且你那也不叫恋旧，你那叫恋物癖。我跟你说，再好的东西也不如人重要。哎，东哥，那个简历给你发过去了，麻烦查收一下啊。太好了，我马上去收。我2年前就拉你过来，这回总算开窍了。怎么着，脑子让雷劈了？啊，希望为时不晚吧，剩下的事儿就麻烦你了。你跟我瞎客气什么呀？我马上把你的简历转给公司 ，HR 那边很快会联系你的。我们公司现在就缺你这种有经验的机长。嗯，行，简历出去了，我就静候佳音了。谢谢东哥。藏，现在藏不觉得晚了点吗？怎么着，想跳槽了？谁藏了？谁想跳槽了？小孩别管那么多啊！现在不比从前了，养活一个人跟养活2个人，那是一个概念吗？跳槽？谁说跳槽？你不一直是成为你们公司的员工为感到骄傲吗？怎么现在就舍得了？我跟你说，你做这决定之前，你真得想清楚，别到时候回来后悔了，跟我搁这翻老账。我可不想你因为我做这种妥协。谁说我就非得是妥协呢？你当我傻呢？我知道你舍不得这儿，你要真舍不得，
我以后省吃俭用点。宇，这话不能讲啊，省吃俭用。你这个岁数，最不能的就是省吃俭用，长身体知道吗？而且我爱的是飞行，天空那么辽阔，我在哪个航空公司飞都一样，这叫潇洒，学着点。今儿旺财秋天给我打电话了，他说有人愿意高价收购奥斯卡，这人肯定是你吧？我这么做啊，跟你没关系，我是不想欠那狗啊一人情。你的好心我领了，但是我觉得奥斯卡跟他新主人在一块儿真挺好，挺幸福的。再说了，人家也是人，相处这么长时间，肯定也有感情了。心中是骏马和猎场，最了不起的脆弱迷惘，不过就这样。天外有天有无常，山外有山有他乡，跌了撞了心还是回老地方。有利于城市的同样错过了心爱的姑娘，宣告世界的那个理想已不知去向。为所欲为是轻狂，防不胜防是悲伤，后来才把成熟当偏方。当所有想的说的要的爱的都记在心脏，行李箱里装不下我想去的远方。这来的去的给的欠的算一种褒奖，风吹草低见惆怅，但至少还有光。把烦恼吞了吞了忍了算了，不对别人讲，谁还没有辜负几段昂贵的时光？若男孩笑了哭了累了说要去流浪，留下大人的模样，看岁月剑拔弩张。总会有个人成为你的远方。